原来这吴二公子是个儒雅书生，那就容易对付了。这个龙小弟怎么回事？还不来？气死我！老大，哎，放手，放手，放手！待会儿被人看见了，咱俩都有麻烦。我问你，为什么让我等那么久？哎呀，你还说呢？要不是昨天晚上你把皇上管多了，啊，今天我值班，他没醒的话，我能擅离职守吗？那个小皇帝啊，真不行，非要跟我喝酒玩骰子，我几下直接倒了。知道我谁吗？我可是赌遍全乡无敌手啊，他能玩得过我吗？直接被我撂倒。嗯，小弟明白了。这个老大不仅武功比小弟高明，这别的本事也比小弟高明。那是，不然怎么做你老大呀？来来来来，啊，过来，说句话。啊。臭死了！怎么浑身酒味儿啊？没有吧？我有酒味吗？我早上漱口了呀。昨天晚上偷着喝酒了？对啊，我跟我几个好兄弟在喝酒，又在拼骰子，输了不少钱呢。我输了多少？反正啊，这大半年的俸禄是没了。老大，您可得帮帮我。放心。我是你老大，你是我小弟，你的事儿就是我的事儿。回头老大教你几招，保准你把钱全都赢回来，怎么样？真的？那当然。老大，你是不是所有赌术都会啊？嗯，也不是啦，毕竟老大也是个小姑娘嘛，小姑娘家家的，又不能经常往赌场里跑，是不是？是是是，老大还是个淑女嘛。嗯，差不多吧。慢点，慢点！哎呀，姑娘，求求你帮帮我们吧！快起来，我儿媳妇回娘家探亲，路上不小心动了胎气，现在天上又下着雨，前面五里地就是接生婆王婆婆家，你能不能把马车借我用用？那马车不是我的，是这位公子的，您帮帮忙吧。石彪，要不然把马车给他们。让他们去找接生婆吧。不行，万一这女子要是在半路生产，岂不是弄脏公子的车？石镖头，救人一命胜造七级浮屠，更何况区区一辆马车算什么？快去吧。不行，出门的时候老爷吩咐过我，要我务必保证您的安全。可是眼下这二位一看就知道是来路不明的江湖中人，我不能离开公子半步。石镖头，他们二人一看就是面善之人，况且和我也没有什么深仇大怨，你有什么可不放心的？这样，我陪你一起去。公子，万万不可！万一这娘子要是真在您的车上生产，您可就沾了血光之灾，惹来一世的晦气。哎呀，公子啊，我求求你了！您快起来！公子，求求你了！这位镖头，我和我妹妹都是猎户出身，我妹妹的脸。只是小时候不慎被熊瞎子给抓伤了，所以才不得已戴着面纱。可我们都是安分守己的平民百姓，不然这样吧，我同你一起送着婆媳去找接生婆，只留下我妹妹和你家公子在这庭中，这样你总该放心了吧？这个办法好，石镖头，事不宜迟，你们赶紧去吧。也好，二公子，你自己多加小心。好在押送镖车的伙计们随后就到，要是真出什么意外，记得及时发送求援信号。好了，跟你去吧。哎呀，多谢公子，多谢公子的大恩大德。来，快请。我老太婆无以为报，只有以后多为你烧香祈福了。来，这个您拿着，谢谢，路上有。谢谢。你跟我走。慢点。
这公子，姑娘，我看这雨亦是半会也不会停，伞你还是自己留着吧。那，就多谢公子了。姑娘，请。不知你们兄妹二人是要赶往何处？我们兄妹二人准备前往京城投亲，只是。 这一路上路途遥远，道匪众多，不知能否平安到达。不瞒姑娘，我这一车货物也是赶往京城。若你们兄妹二人不嫌弃的话，我们可以一路同行。那就多谢公子了。在下吴应奇，家住昆明。敢问姑娘芳名？我。 我姓叶，双名倩影。叶倩影，这名字真好听。老大，跟你说一件事儿。接下来呢，皇上为了掩鳌拜耳目，会接着找你侍寝。昨天晚上。 皇上是不是对你还算客气啊？别提了，那个小皇帝简直就是个风流色鬼，刚开始还想对我动手动脚的。老大，那你没被吓哭啊？哼，怎么可能啊！我是老大，武功高强着呢。嗯，后来我就跟他喝酒玩骰子，轻轻，小皇帝倒了。老大智勇双全，小弟佩服佩服，还好吧。 知道这是什么？骰子，老大教你几招，准保把你昨天输的钱连本带利赢回来。嗯，但咱可说好了啊，你赢回来的钱得和我一半对分，知道吗？没问题，五五分。嗯，这还差不多。真疼啊！嗯。
剩下万无一失了。什么万无一失啊？皇上。嗯。没什么。皇上，您要是想安寝的话，我就下去。您躺在这龙床上，然后一个时辰以后，让李公公把我抬回储秀宫就行了。这还不到二更天呢，朕还不想睡觉。说吧，今晚想吃一些什么？不瞒皇上说，昨天吃太撑了，结果今天积食一天，什么都吃不下。你要不要朕选个太医给你瞧瞧啊？不用了。宣太医又得吃药，我这从小到大吃药我都害怕了。我看你这活蹦乱跳的也不像有什么病症，为什么从小到大要吃药啊？我不有一个头疼的隐疾，这病起来吧简直要人命。我爹呢从小给我找了好多郎中，所有郎中都说无药可治，只有一个郎中说可以治，但是他说的是个偏方，而且这个药引实在太难弄了。什么药引这么难找？你告诉朕，朕给你找。谢谢皇上，还是算了吧。算什么算？快说。这个药引就是龙珠。龙珠？什么是龙珠啊？就是皇上的眼泪啊，是您的眼泪啊。不过您是皇上，您是天子，您怎么可能为我流泪呢？那。这就有点难办了。说实话，朕从小长大，除了八岁的时候父母双亲轰逝以外，还从来没有掉过眼泪呢。没事儿，这只是个传说，奴婢都不放在心上，皇上就更不用当真了。这是干嘛呀？昨天晚上朕输得一塌糊涂，所以啊，朕今天想挽回个面子，你敢不敢再跟朕赌一把酒啊？可以啊，不过到时候皇上输了可别赖账啊。你放心吧，朕虽然有色心啊，但是更有毒品。你说什么？那个李公公长得跟我一模一样。不错，我已经吩咐易欢让他万万不能告诉龙三，李公公就是鳌拜的内奸。那他叫什么名字？李德甫。李德甫，他的耳朵后面，他的左耳后是否有一颗黑痣？不错，义父，你怎么知道李公公的左耳后有一颗黑痣？真的有颗黑痣吗？义父，你怎么了？德福，德福，没想到，义父，没想到，没想到。还活着，而且他还进了紫禁城，当了大内总管。义父，这李德福李公公，他就是我的孪生兄弟呀！什么？李公公是你失散多年的亲弟弟？不错，我们两兄弟。本是陕西贫寒农家之子，我叫李德禄，我的亲弟弟就是李德福。李定国是我成年以后自己改的名字。十岁那年，家乡遭了兵灾，我的父母就死于乱兵之手。我和我这个孪生兄弟就成了孤儿，颠沛流离，不知所去。
是抓丁的，快跑！妹妹，那边有两个人，给我抓住他们！站住！站住！站住！弟弟，你藏好了。哥哥，你去哪儿呀？我去引开他们。不行，哥哥，爹娘临死前说过，要我们兄弟俩永远都不能分开。爹娘不在了，你就应该听我的。现在到处都在打仗，我们两个要是都被抓了，就都活不成了。那咱们李家就真的绝后了。哥哥。 我为了保护我弟弟的命，我拼着自己的性命不要去引开军兵。后来，我被张献忠的部下掳走了。张献忠见我体格健壮，就将我收作义子。从此跟着他南征北战。而我这个弟弟，我苦苦的追寻，寻找了他多少年，却始终下落不明。我本以为他早已经不在这世上了。 可是没想到，他居然进了紫禁城，当了太监，如今更是成了鳌拜的爪牙。义父，要不要跟他挑明身份，让你们兄弟相认？不，不。如果你跟他挑明关系，那你跟易欢就暴露了。 我这个兄弟失散了这么多年，他现在变成了什么样的人，我是一无所知。他是否还顾念着跟我的手足亲情，我毫无把握。我们不能冒这个险。好，那我暂且不动声色，慢慢观察，慢慢找机会去试探他。 哦，对了，这件事情，你不要告诉易焕，他个性冲动，不怕他沉不住气。义父放心，孩儿知道分寸。哈哈哈哈，你又说了，来来来来，喝。 干嘛？朕都愿赌服输了，你还想赖账啊？有鬼！什么鬼？这好奇怪啊！皇上，你今天掷骰子的手法怎么变得高明起来了？昨天掷骰子，十把当中，你最多只能赢三把，可是今天却跟我不相上下了。朕今儿个下午找了几个 会玩骰子的侍卫学了一下，朕是天资，天资聪颖，学什么东西一学就会。可是你这掷骰子的手法，我怎么看着这么眼熟呢？是不是龙三啊？果真是他，他居然把我传授给他的独家秘籍传授给皇上了。哎，你不要管龙三了，你虽然是龙三的老大，但朕可是龙三的主子，朕要是问他什么，他就必须得据实回答。 朕让他做什么，他也得如实做。皇上，龙三可是个老实人，您可千万别欺负他。你这么关心他？我在我们这一辈当中是年龄最小的，所以呢，好不容易当个老大，而且他这个小弟还特别的崇拜我，我当然得维护他、保护他了。行，朕知道了，看在你的面子上，朕就不欺负他了。不过，你拿什么来感谢朕呢？ 嗯，皇上，您现在特别像我认识的一个姓周的乡绅老头。这姓周的乡绅老头长得跟朕很像吗？嗯，长得不像，做事风格像啊。这个乡绅老头之所以能发家呀，就是因为算盘打得精明，瞅准时机吃拿卡要。李欢呐，李欢，你又拐着弯的骂朕。臣女不敢。 是皇上昨天说的呀，不会因为一句话就变成砍人头的狂魔，所以臣女才开了个玩笑嘛。哎呀，皇上，臣女出身卑微，
是一个野丫头，又缺乏父母的管教，所以什么事儿都不懂，没法伺候您。要不然您现在让李公公来接我，让我回储秀宫吧。哼，朕明白了，你想激怒朕，然后让朕把你送走是吧？朕不上你的当，快点来接着读。咱们说好了，你要是输了，可就得上朕的龙床。现在不输不赢，来。天哪，再这么赌下去，他的技术越来越娴熟，我的输面就会越来越大，这可是大大的不妙啊。皇上，您想让我赌也可以，不过得答应我一件事儿。你说说看。我一直都不知道天子长什么样，能不能把您的面具给摘下来啊？朕这几天上火，长了几个火疖子，不便见人。难道他真的长得很丑，不好意思让我看？皇上，您看咱们也喝了好多酒了，要不然咱们先去您那龙床上躺会儿呗。上朕的龙床？嗯。你就不怕朕占你便宜啊？不怕呀，皇上一言九鼎，肯定说话算数嘛。那可不一定啊，朕虽然是天子，但是朕也是个男人。哎，你不是很怕黑吗？嗯，啊，有皇上在，奴婢就不怕黑。嗯，不对，有鬼。哪儿来的鬼啊？你不是一向很害怕朕的亲近吗？啊，朕知道了，你一定是想出了什么新招来对付朕，对吧？哪儿有啊，皇上。我怎么闻到这屋里有一股香味儿啊？香味儿？嗯，朕的龙床上哪有什么香味儿啊？倒是你身上有一股淡淡的清香。皇上，皇上，咸猪手，不对，咸龙爪。对啊，我这么着急拉铃干嘛？先看一看这小皇帝长什么样，一直戴着面具，得多丑啊！哎呦，我的天哪！皇上已经安歇了，小主该回去了。啊！等一下，哦。昨日在雨中，多亏吴公子侠义相助，否则那婆媳二人性命难保。我们兄妹且带那婆媳二人敬吴公子一杯。不必客气，在下也不过是举手之劳。哎，石镖头，不如跟我们陪饮一杯。走镖途中，我从不饮酒，不过二公子倒可以开怀畅饮，恕在下难以奉陪。真是敬重之手啊。带回到家中，我一定替你多多进美言。多谢二公子。二公子，我兄妹二人再敬你一杯，多谢二公子容留我们一同进京。倩影姑娘，你实在是太客气了。我们昨日不是共同在雨中救助那产妇吗？还一同见证了一个新生命的到来，这是多么难得的缘分。来，干，来。几位客官，赏点钱吧。给。谢谢谢谢谢谢客官。几位客官，小女子卖艺不易，赏点钱吧。嗯。拿去吧。谢谢这位大爷，谢谢这位大爷。爷爷，等会儿，爷给你这么多钱，是让你陪爷喝酒的。来，
黑爷喝一个。我不会喝酒，我真的不会喝酒。嗯，敬酒不吃吃罚酒啊。喝一个啊！公子爷，喝吧啊！使不得呀！公子爷，公子爷，公子爷，我这孙女啊，我们就是卖艺，不陪酒啊，把钱还给人家。上的银两，我们无福受用，您收回吧。我呸！本大爷打的赏，能往回收吗？你个瞎老头！我告诉你，今天。我不但让你的孙女陪酒，晚上我还让她陪我过夜呢。使不得，去你的！爷爷，过来过来，你管他干什么你？过来吧！哎，光天化日之下调戏民女，还有没有王法了？哟，这位姑娘，别看蒙着面，仔细一看还挺水灵的嘛，啊？不错，正好他还没。石镖头，注意分寸。那不如这样吧，卑职明白。你替他陪大爷玩玩。你在这干什么？给我杀！老人家，快起来！那些坏人都已经走了。哎呀，这把琴呢，跟了我50年了，没想到今天毁于一旦了。老人家，您将古琴给我看看，说不定我能修好。公子爷，你会修琴？实不相瞒，在下自幼学琴，所以对于修琴也略懂一些。哎呀，哎呦，那太好了，哎，那太好了，那有劳您了。慢慢。